事成，两种犹如剑上痕，痕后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恶时事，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并瓦解，作在心殃在身，不须怨述更尤人，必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旃檀林无杂树，秘密深沉施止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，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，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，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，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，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，从来乘凳觉虚闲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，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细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，直指惟越忘施功，跟进法中须孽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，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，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众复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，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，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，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银光真罪劫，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粉骨碎身未足酬，一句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胜，恒沙如来同共振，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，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足遍伏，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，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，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，大象不游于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，莫将管剑放苍苍，未了如今为君绝。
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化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圆显化在浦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刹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，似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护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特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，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，姓氏陈金鸾，姓氏洪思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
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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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慈悲，后学晚上导读到此，感谢各位前贤，感谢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前贤，也感谢师挺慈悲，感谢大家晚安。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。谢谢今晚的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哦。晚安。晚安。明天见。晚安啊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啊！感恩啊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正，各位副领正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让他多带北背，用桌上型电脑也可以用，那呀。